的压轴，我们欢迎台湾女儿林玉婷。好，欢迎玉婷哦！这一次呢，是在奥运赛场用实力粉碎谣言，也替台湾夺下了金牌，创下全击史纪录。当然，还要提的就是我们的无情战队吴时怡、陈念琴也双双获得了铜牌，同样展现了拳击手非凡的实力。大家好，谢谢念琴帮我们做了一个开场，恭喜你们两位在巴黎奥运呢获得了奖牌。先访问一下时怡好了，听说你这次在比赛的过程当中都有一个无敌星星的信物跟着你，跟大家谈谈无敌星星吧。因为其实这换改到了改到柯教练这边这个团队，然后有各方面还需要适应。那在这之中呢，还有一个防护员，就是一直陪伴我，就是不管是训练还是训练后的防伤啊，一些医疗这样子。然后这位防护员叫张雨清，对，然后他是应该说这一段时间他都很照顾，不管是我的技战术，也会稍微告诉我说要怎么如何运用自己的身体，然后就是。帮助我在一些技术上更熟，就是更协调这样子，对，然后对他就在出发前呢给我一个星星，因为呢他没有办法陪我去奥运，所以呢就是让我随身携带，因为有了那颗无敌星星的话，我就是无敌的。对，哇，希望这个无敌星星可以继续跟着你征战各大小的国际赛场了。来访问到就是我们的念琴啦，这次你的故事感动了全台湾人，走过霸凌罹癌，成为我们的抗癌女拳王。曾经有过跟阿公的一个约定，永不放弃的约定，跟大家谈谈这个约定吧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约定，因为阿公在我们部落，他是一个头目，他是一个祭司，然后所有的孙子孙女里面，他很看好我。那我觉得就是冲着阿公对我的这期望，我也告诉他说，我选择了拳击，那我就会带着阿美族的血裔，在这个国际舞台上征战，然后展现出我们的魅力这样子。所以当我做到的那一刻，其实在舞台上，我最感谢就是我对着天上感谢主之外，我也感谢阿公全程陪着我这样子。真的是非常令人感动。当然我们也知道说，这一次不管是在就巴黎的赛场上呢，或是赛外呢，你都化身为就是康乐鼓掌嘛，到底是怎么样保持这么一的正能量呢？我觉得最大的也必须要有自信，然后我觉得最大的功劳是我的教练，我觉得还有团队，我觉得他们给我很大的底气去做自己。是，谢谢我们的无情战队，也祝福两位在接下来赛事都可以顺顺利利再创佳绩。谢谢。